这种野草就是天然的酒曲，用辣椒草做的酒曲成功了。今天用它来做个小米铁酒。糯小米做的铁酒，我猜95%的朋友都没有吃过。加30水，泡6个小时。泡好了，把小米淘洗干净。捏起来。上齐了，上蒸蒸。蒸1个小时。把酒曲先倒水。熟了，拿起来。哈开灯等哈。撒点凉白开。加酒曲。和匀。准备蓬头发酵，把它压紧，皮面再撒点酒曲，盖上八角盐，发酵4天都可以了。铁酒香了，有点煮汤圆。好甜，还有小米的香味。煮1分钟后关火，打入鸡蛋，转小火煮5分钟。下汤圆，加点红枣和枸杞。要得了，要起来。这个铁火铁就安逸哈。姐，第一次喝这小米甜酒，还蛮香的嘞。香哈。